中国花鸟画作为传统绘画中与人物、山水并列的重要画科，你有没有疑惑过，为什么花鸟这个题材这么经久不衰？而就是这个看似最安静的题材，实际上却卷了上千年。有人拿它炫技，有人借它表达气节，有人靠它抒发情绪。那今天一个视频看完中国花鸟画的发展史，最早的花鸟长什么样子呢？在新石器时代，我们就已经能看到鱼纹、鸟纹这样生动的形象了。仰韶文化出土的人面鱼纹盆，鱼纹造型简练，具有强烈的图腾色彩。而进入到商周时期呢，青铜器上的饕餮纹、夔龙纹以及各种写实的蝉纹、鱼纹，里面则是更为神秘的宗教色彩。那从战国到汉代，花鸟形象常常作为叙事背景或者祥瑞符号出现。直到魏晋南北朝，作为中国艺术史上美的自觉的时代，魏晋时期绘画的主流虽然还是人物画，但花鸟作为背景，已经开始展现出独立的审美苗头了。而且这一时期，中国画论开始萌芽，顾恺之的以形写神、谢赫的六法，都在给花鸟画的发展指明方向。那花鸟又是什么时候独立成科的呢？没错，就是唐代。中国封建社会的鼎盛时期，国力的强盛与文化的开放，促使花鸟画正式脱离了人物画的背景地位。那唐代花鸟画以工笔重彩为主，强调妙得其真。边鸾他就被誉为唐代花鸟画的集大成者，擅长折枝花卉，笔法精妙。而他笔下的孔雀更是号称以假乱真。其实在唐代还出现了许多擅长特定题材的画家，形成了术业有专攻的局面。这一时期花鸟画的题材呢也日益丰富，除了传统的花卉、禽鸟，还包括了昆虫、鱼类、蔬果。而时间也终于来到了五代，天下是动荡的，但艺术呢反而极其活跃，花鸟画也迎来了它的高峰。而且这一出场就分成了两条路线。第一条路线，皇家富贵，代表人物皇权，他长期服务于西蜀宫廷，所以他的画风非常符合贵族审美。那宫廷又是什么审美呢？精致华丽，讲究贵气。画里的羽毛一根根清晰可见，花瓣层层展开，颜色也丰富，常用重彩。所以这一路花鸟画后来深刻影响了宫廷体系。那还有另一条路呢，叫徐熙野艺，代表人物徐熙。和皇权相比，徐熙就没那么讲排场了，他常画江湖边的天花野竹、水鸟鱼虫，画风清新自然，野意不羁。徐熙的画风呢，更受后世文人的推崇，被视为写意花鸟的先生，强调灵性、自然与平淡。那皇家富贵、徐熙野艺，他们俩奠定了中国花鸟画工笔与写意两大体系。到了宋代，这两条路线呢被全面拉高，尤其是北宋，花鸟画进入了一个近乎夸张的写实时代。最具代表性的人物就是赵佶，大家都知道他是皇帝，书法也很厉害，他还设立画院，组织专业画家，强调写生，强调观察。那画家不是坐在屋子里面凭空想象，而是真的去研究花什么时候开，鸟的羽毛是怎么长的，鹤站立的时候身体的重心又在哪里。所以我们看宋代的花鸟画会感觉精细的过分。不过到了南宋呢，风格又变了，因为北宋灭亡之后，皇帝南迁，审美也就跟着变化。大而完整的全景减少了，取而代之的是更含蓄、更集中、更讲瞬间感受的画面。一枝花、一只鸟、一角山石就能成画了。画面不再追求铺满，而是懂得留白；不再追求宏大，而是捕捉一个瞬间。只不过花鸟画接下来并没有一直走写实的路线。元代汉族文人大多归隐山林，绘画就成为了他们排遣郁闷、寄托情怀的手段。那这一时期，花鸟画从绚丽走向清淡，水墨写意占据了统治地位，强调借物抒情，托物言志，从而形成了独特的文人画风格。赵孟頫笔下的枯木竹石，线条具有强烈的书法味道。花鸟画的审美重点也从像什么转向了笔墨本身。而也正是由于文人的强势介入，梅兰竹菊四君子在元代得到了前所未有的重视。王冕以画美著称，他的墨梅图配上著名的诗句“不要人夸好颜色，只留清气满乾坤”，就完美诠释了文人画的道德追求。那再比如郑思肖，他笔下的兰花往往没有泥土，那为什么不画土呢？因为郑思肖作为前朝遗民，故国已失，土地不在，所以这不只是简单的花鸟画，而是一种历史情绪。这就是中国花鸟最特别的地方，它让自然题材承担起了人格表达的功能。当然，如果花鸟画只停留在文人圈子里呢，它的影响可能不会这么大。真正让它走向全社会的是下一阶段。明朝，中国花鸟画迎来了一次新的扩张。这次变化不只是风格的变化，更是受众的变化。那简单来说，就是以前的花鸟画主要集中在宫廷和文人圈子里，而现在它开始走向市场，走向更多普通人的生活空间。那为什么会这样呢？因为明朝商品经济越来越发达，手工业繁荣，艺术品市场呢也更加成熟。有钱人想要装点厅堂，中产家庭也想挂画提升格调，所以职业画家越来越多。于是花鸟画从少数人的审美游戏变成了热门赛道。而明代花鸟画经历了从复古到创新的过程，最终呢孕育出了震撼人心的大写意风格。陈纯号白杨山人，他的花卉画得自然潇洒，笔墨轻松，带着文人气。而把写意这条路走到极致的是在他之后的徐渭。
他的墨葡萄图以狂草入画，水墨淋漓，气势磅礴。那徐渭的一生是极其坎坷的，所以他将满腔的愤懑都倾泻在笔墨之中。而也正是因为他的这种艺术实践，使得花鸟画也可以表达画家强烈的个性和情感。那么时间来到清代，花鸟画又有了新的发展。最具辨识度的人物之一就是八大山人。很多人第一次看他的画都会被那只鸟吸引，翻着白眼，表情冰冷。那为什么这么画呢？有人说是亡国之痛，有人说是孤傲人格，但无论怎么解释，我们都能感受到画里那种强烈的情绪。而另一位重要人物是恽寿平，他的风格和八大山人就完全不同，温润、清雅、柔和，尤其擅长墨骨画绘。墨骨又是什么呢？传统的技法常常先勾线再填色，而墨骨就是直接用色彩塑造花瓣，不依靠轮廓线，所以画面很轻、很润，很有空气感。那这样独特的韵味就使得墨骨花鸟成为了清代中后期花鸟画的主流。那也是在清代中期，扬州作为重要的商业中心，经济繁荣，文化活跃，就聚集了一批极具个性的画家，史称扬州八怪。其中的郑板桥，他以竹石兰著称，他的画作常配以讽刺时弊的诗文，再用其独特的板桥体书法入画，从而形成了诗书画印的完美结合。扬州八怪的出现，使得花鸟画更加贴近生活，也更具个性。那么时间来到近现代，中国社会经历了剧烈变革，花鸟画也在传统与现代、东方与西方的碰撞中找寻自己的出路。近代花鸟画里首先绕不开的人物就是吴昌硕，他最重要的贡献之一就是把金石味带进了绘画里。什么叫金石味呢？简单来说就是古代碑刻、青铜器、篆刻那种厚重、苍老、沉稳的气质。以前的花鸟画强调秀雅，那吴昌硕告诉大家，花鸟也可以雄强，也可以霸气。这一下，花鸟画的气场就被拉开了。而如果说吴昌硕扩大了花鸟画的力量感，那齐白石就扩大了他的群众基础。很多人一提到近现代中国画，第一时间想到的就是齐白石的虾。这不是偶然，因为他画的东西大家都认识，虾蟹、青蛙、白菜萝卜，这些题材非常日常。画里面既有传统水墨的韵味，又充满了童心与幽默感。那齐白石将中国画的写意推向了一个既通俗又高雅的新高度。至此呢，花鸟画完成了一次身份更新。过去它可能像文人的书房艺术，而到了现代呢，它进入展厅，进入出版物，进入大众收藏，那也进入了现代审美体系。